亲像咱即马的即个流感，有一工伊就破病，真奇怪的病就是互伊住院了后就马上昏迷，拢无袂当有意识。真侪人为伊来祈祷，当伊来，足侪人为伊祈祷，医生嘛来翕就讲即个病真报啊，这毋知啥物爱先看是啥物病。当伊咧家己祈祷，甲伊开刀，有一工伊伫咧眠床啊呐，毋是醒起来是啥物人咧家己祈祷的时阵，就敢若咧踢，敢若毋知咧创啥拍拳安尼倒咧眠床，但是伊目睭是闭。哇，真侪人为哩病，伊迄阵嘛毋知是第几工。无输嘛，伫一边啊祈祷。当伊打手拍去，唰，嘛拢无，敢若死去安尼。嘛目睭无闭，总是因继续唱歌，是加保护，是加保护。下一秒钟就被开，大家闯起来，因为伊已经毋知昏迷几工。即个真诶21工了，对破病到昏迷到醒起来21工，醒起来大家都问伊，讲你发生啥物代志？伊讲，因为我伫咧中间真济伫咧大海中间，足济有人头，总是还阁有人要溜起来，所以伊就甲遐拍走，总是伫咧拍遮个物件的时阵，滴伫伊头。甲无啥物水，一滴血。当伊摸着一滴血，主耶稣，兄弟姊妹，主耶稣会保护，伫咱看袂见的世界，来保护保守咱。主耶稣会保护，伫咱看袂着、咱无法度体会的世界，为咱来征战。主耶稣的保护，你愿意互伊来洗你洗清气吗？你也愿意互主洗清气、洗礼、更新礼，咱才会使甲主同齐心肠的道。当领受甲主结连，甲伊走关系，咱才无容易对白，咱才无容易游错。这世界有上帝名了，无有别个真，因为伫个这世界，不管伫啥物所在，无搁修饰别个名。咱通好靠主的名，咱才甲主会当有连结。甚至咱这个时阵，咱活做足侪决定，咱就爱决定顶面的代志，后面永远永生的代志。有审判确实，虽然咱已经若是基督徒，咱已经60分。主摕来是总是主袂问你，你互主调去的时阵，你咧创啥物？互主调去迄个时阵，你咧创啥物？即礼拜拜五，咱有乐龄小组，咱的小组长训练，因小组长训练，不管啥物年纪，阮伫4楼中间，拄好有一个乐龄，咱足敬敬的长辈。伊敢若一个砸着一个棍，喘袂起来。主啊，你救伊！主啊，你真做阮喘气，你来呼吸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有当一口气感谢主，总是今嘛。当咱也无迄口气，迄个是你是咧聚会，迄个是主你甲主军队，也是迄个是你拄啊好离开主。迄个是啥物事？来要决定咱将来甲主面对面的时阵，主袂审判你。你有平单无？你有掠遐个做你家己的无？你有无甲别人分享无？也是你伫苦难中间，你埋怨上帝，也是伫苦难中间，咱有这个信心。咱即马定定通个别去，是一个试炼。主要来熬炼咱，亲像像安那熬炼银子一样。伫苦难中间，咱主无离开咱，就亲像这段经文，无啥物会当安那，互主甲咱离开的。咱已经得胜了，咱已经得胜了，因为主要甲咱伫咧。不管咱什么时阵，不管咱有修行无修行，不管咱的情况如何，
总是咱会当因为咱的主来感觉喜乐。咱爱主耶稣，想事足足大无，爱也无爱，抢只手，你要是上帝的赐福。阿妹，阿妹，阿妹，阿妹。我们要上帝的赐福，咱爱上帝的手的祝福，总是咱爱祝福的上帝。爱吗？阿妹，主说你爱我，你就要跟从我，像我的样子。你来听主，不是嘴讲的，不是直接做礼拜的，是咱对主的信仰，咱爱愈来愈亲近主。阮对主耶稣的绝对爱付出代价，可能时间、金钱，甚至性命，你敢袂？无啥。你要分对主啊付出性命、时间、金钱、任何代价，你敢袂？阿妹，主要问你，咱要回答，毋是干那用手讲买，咱要用咱的行为，咱要来活主。这个伊有这个信仰是服侍的信仰，咱要甲主共款，因为主讲咱若是分对主，咱就爱安那，就看无家己啊。咱每一天拢来分对主，咱才参选主，咱能坚固咱的信心。比着大声甲主讲主啊，我吼不对你，无问题啦，总是时间到的时候，鸡咧叫的时阵吼，伊几遍无认主啊。三摆，兄弟姊妹，咱有无认主？你敢有认主？当有需要的时阵，有人有需要的时阵，咱敢有认主？当咱倒里真侪对社区来啦。也是即马恩友咧楼骹，即马恩友嘛有礼拜，因嘛敢若同款的礼拜。我有一边落去，我就超工坐咧中间，主啊，求我，我敢会使即摆卖福气？主讲凊彩你啊，你若卖福气卖福气，因为实在福气真困难，你知影啥？甲咱无共意，你愿意做内面做礼拜？甘愿意甲伊相甲制度，即马咱倒里足侪社会来，一人一块，伊都要安怎讲？肉丝肉条，一人是算地吼，啊一人是地分了，人即回爱来算地半啦，人爱食就地三啦，上悬的记录食6碗。兄弟姊妹。即中间咱要开放，咱的教会要开放咱的心，咱要甲安尼的人一道。即个记号就是比着3遍无认主了后，讲主啊，你写电话，主讲好，你听我嘛，你无永远。所以伊要爬啊，罗马政府安那严格讲，这要啉人的。食人的肉，要啉人的血，即个教袂使信，所以就甲伊逼迫。因袂当讲因是基督徒，总是因讲，因接受主讲，你要得人如得什么鱼？即个就是什么？鱼，这5个字就是希腊文的什么？鱼，总是这5个字的头一字，佫代表无共款的意思。摆起来意思就是耶稣基督是上帝的囝，是救主。兄弟姊妹，我毋知你安怎代表耶稣，你安怎面对耶稣？你是毋是参像今仔日咱的敬拜团是一个遮尔大？我拄仔咧楼顶看见，哇，这是一个真霸气！兄弟姊妹，咱代表耶稣，咱面对主的人，是毋是互人讲，这个是面对主的人？咱要安怎面对主？拍死无过。今仔日新闻讲，真侪人啊那走了，可见今仔日新闻就知影，足侪本来有足侪主的论道，总是听了这话真好，拢走了去，剩12个啊，12个内面即摆佫1个啊那，要卖主啊！咱是毋是拍死无过？呼天抢地，我去查吼，这台语，咱的师妹问我讲，团队啊，这是要怎读啊？咱除了是咱的台语老师陈景乐，这毋知要哪读吼？还几个会读法咯？伊今仔读啥物？
叫天安那化地，啊嘛有人讲，叫天叫地，啊嘛有讲啥？爱地，这是较俗，意思就是讲我足激动的啦，我足激动，不管如何，我就是要面对主。安尼过来，咱就要来看，虽然真困难，总是主啊，你帮助我，咱要安怎？主要安怎帮助咱？军队。拍死无退，安怎在我度？好一个你看去，你目睭仔先看去，咱犯罪就是共款咯。当夏娃咱就知啊，犯罪头一步拢是安那看见。咱咧军队主，咱有困难的时阵，咱嘛爱头一个爱先安那看见主国外上天的所在。敢好咱咧困难就干那无安尼，较看我受伤了啦，传道牧师。你那句话我很受伤啊！讲道理都是针对我讲。主啊，下面话咱唔好讲看咱的情绪。我甲这个礼拜开始考学测的人讲，你考试时你唔好讲低头看，你家己感觉，我好像考得很好，不是，看见天，仰望神，专心看见主护我身边的地方，咱就知影咱是有五忙的。不是干那看尔，接下来咱就信靠上去，信靠靠一个有人讲，或者信赖上去，不是干那安尼靠，不是整个把主赖上去。主啊，你的话要经过我按照你的真理来行。主啊，因为你是信命的，主啊，我要相信你，因为主你讲相信你的，主就有活命。因为主你是国外的主，我相信你，我相信了，我就经历足侪，不管有成就无成就，主我就是感谢你。感谢什么？是你的恩典，是你的恩赐，我才通好今仔日，互人邀请来遮，我才通好今仔日来遮礼拜，我才通好来讲主啊，我恩对你。因为咱一切是因为上帝的恩典，咱才有法度伫主的内面。伫重要决定的时阵，咱愿意决定选择因生的道路。归顺咱选主啊，你因生的活命，我要去找啥？我要去归问啥？这是彼得所讲的。咱嘛甲彼得也是同款，咱有时啊两者，有当时咱就总是主讲，咱只要愿意。愿意军队主就好，咱愿意主啊，下令我愿意来军队因生的路。纵使咱可能遇到一个乌淡淡的代志，有一个姊妹，伊伫台中要做护理师，伊信主几落年，因兜家己就信主，伊的爸爸妈妈嘛伫信主了后，无偌久过身，敢若剩一个弟弟，但是这个弟弟哈呐，对细汉做歹就动。不管是青年、青少年、到壮年，就是什么歹代志，你拢想到。吸毒、抽烟、吸毒、赌博，啥物代志拢做。伊一直为这个弟弟来祈祷，因为伊真知影死了后心肝，伊真知影，既然救袂着伊的爸爸妈妈，伊要救这个小弟。这个信主就好，伊怀伊的小弟后边伫咧国屋里。总是这个小弟都是爱听祈祷久久，总是相信主的，互伊有机会。有一天电话来啊，这个是恁小弟？对，来，伊即摆伫高雄，这个贵军长去啊，爱开刀，伊选择好解救，总是开刀了情况不好，几乎昏迷无法度。插管40岁，伊就祈祷上主啊，我愿意相信你，我愿意信赖你，主啊，我愿意选择你所爱我选择的。伊就甲医生讲，敢会当调来我台中？我台中这嘛是大间医学这个大间的病院，我伫遮做护士较好照顾，因为阮敢若剩阮姐弟。迄边的医院医生讲，你要签哦，因为这个送的过程若是有啥物事故，因无负责。伊讲好，我负责签名，若是死就死吧，就宰了无死，
伊就甲 ICU， 总是伊要叫牧师来甲请伊来洗礼，牧师讲啊，伊即马无法度表示是安怎甲洗礼，你爱互伊有当无法度表示，伊就祈祷上帝，主甲讲，这个讲甲拔掉，主啊，甲拔掉伊无气力，死就死吧。你要爱有因心的话，这个就祈祷，伊甲医生讲，把它拔掉，我要他信实在真困难，我丢，伊就继续来祈祷，然后真正甲牧师甲兄弟即个边啊，来祈祷，要问伊，拔掉了，有醒起来，无随醒，无汉有心呀。不随性，因为上帝自然力，我们上帝不轻易破坏一个自然力，总是无落安安回去。居然愈穿愈好势，愈穿愈好势无打击，搁醒起来，搁有意思的当表。哇，更有来谁？来，加入变化谁更有意思啊？可能回关关照，感谢主啊！今日伊爱谁的得救啊？该问，我要信主，信主了，过3天啊，已经出加入变化去普通变化，即马咧，啊个，伊是正手变拢瘫痪。所以吼，感谢主啊！吼，啥物歹代志都无法度做，因为伊是正手啊。正手无业业起来，毋是安尼。信主了解，对倒位开始，因这甲讲，你对写哩。啊，伊就正手要要写哩，即摆倒手啊。亲爱兄弟姐妹，伊毋是写哩，伊即摆足有名的左手书法家。伫主无可能的代志，总是主要问你，你愿意？伫你身边的每一人，你愿意为祈祷？你愿意该带到上帝面前吗？即摆道就有名，就是拉萨路甲即个财主甲啥物，甲财主吼，伊足好个，财主足好个，总是拉萨安那，毋是拉萨贵哦，伊啊扣奖。啊，这有好嘢，一点仔无完。因死了天堂，毋是通天堂，因死了就这个世界。哦，财主发现伊伫个火湖边啊，喙干，因火湖啊，足热啊，总是看伊就是食袂着，讲袂着安那。你阮兜迄个拉萨水拉萨罗奈，甲耶稣斗阵，伊就知影。我伫这世间，我嘛无甲我有诶分互别人，我有罪了。兄弟姊妹，当咱有诶时阵，咱愿意分互别人，主要甲咱算死。咱愿意咱厝诶人伫个迄痛苦中间吗？咱发现圣经甲今仔日迄电影。有咧讲有一个共款的所在，就是当咱死了后，世界咱知影这世间的代志，但是咱对心肝，我想要搁甲我世界上的妈妈托梦给她，跟她讲，无法度。当咱伫主遐，咱讲主啊，我上爱，啊要洗礼啦，我怀疑后边我看到咧火湖，我要紧甲伊讲，无法度。去天堂甲一项代志我无做，就是啥物？所以兄弟姊妹，即马就爱管，即马就爱做好，即马就爱做啥物？刚好甲你有诶爱分别人，这是真大诶提醒。咱教会伫即个社会开放，咱就爱来进入即个社会中间。主是上帝圣者，圣者就是分辨最神的。咱嘛伫个即个世界，咱要分辨最神，咧真侪人会做。主要目标你愿意进入这个世界吗？你要改变这个世界，还是让世界改变你？愿咱拢会使讲 yes， 我愿意，咱要安怎进入这个社会？伫咱教会有一个团体，就是协会、生命教育协会。即马今仔祈祷中间嘛有啊，讲咱要欠志工，连主门爱餐嘛是志工嘞，因为要煮足济吼，即个恩用。
兄弟姊妹，我昨才听到咱的组长讲欠几组的，对旧年已经欠4、5组啊，一组是3个人，5个兄弟姊妹，咱敢好嘛来出一个气力敢好？有钱的出钱，啊，毋是讲有钱的出钱就好呗，毋是哦，上帝要甲你算账。你有力你干嘛打毋是，有钱出钱，有力出力，敢好咱斗地进入这个社会，改变这个社会，毋好互这个社会来改变咱。今仔日题目是圣经中甲出现一个所在，这个所在就假写叫天啦，叫地，要做啥物？真做咱上帝提醒，甲上帝互咱应允，咱三个来读这个生命记，摩西搁一遍来提醒，迄个时阵的人提醒，即马咱三个来读，请，今仔叫天叫地对你做感谢，我用生死祝福，受造摆列伫你的面前，所以你着坚活命，互你甲你的往回我，你的日子久长也在伊，安尼你就会使伫耶和华你列祖亚伯拉罕、以撒、雅各，就是应允所赐的地上来徛起。兄弟姊妹，咱愿意搁较明白主上帝回复真正意思。咱感觉真好，这个话真好，我记，咱会使来问。无事问小组长、副长，咱会当搁较济来学习主的话，咱愿意参像主安尼嘛，咱来军队主，咱三甲来起立，咱要来唱一首歌。伫咧唱的时阵，应验牧师要邀请咱大家，死了有心看，这是真理。感谢上帝，咱已经信主，总是主要甲你算这条线。你家己得到这个福气就好吗？你要见识不少吗？特别是你相信的，你厝内关一心啦。咱敢好为因来祈祷，咱敢好替因的名。伫主的面前，咱要来唱这首歌的时阵，你提这个人的名，咱三甲来唱这首歌。
人咧替你祈祷。爱会记得有人替你咧祈祷。爱记得有人咧替你祈祷。爱会记得有人咧替你祈祷。爱会记得有人咧替我祈祷。爱会记得领受主耶稣的恩典。就爱分享出去，爱会记得，甲主面对面的时阵，毋是叫天叫地，主啊，我还阁还袂做，我的亲人还袂信主，主啊，我会记得随时就将主你的福音传扬出去。主啊，我爱会记得，主，我就要真做见证。主对你真好，这个话真正真好，真水袂听。主真是阮知，主阮我靠你，主你是个真个我的主，你要予阮有亏待。虽然阮厝里的人久久还袂信主，主总是你知。你纪念阮为伊咧祈祷，主，你是阮的妈妈，你是阮的快乐，主，你是阮的生命，永远我的生命。主，你是予阮死了心肝里替阮死，你赎阮的罪，予阮算罪无罪。主，当阮领受，阮就要起来面对你，阮就要起来正正这个社区。搁较侪人无伫迄个罪恶，无伫迄个黑暗的深渊内面。感谢主，搁一遍提醒阮，主感谢你为阮祈祷，感谢主，搁一遍应允你要教阮同行，互阮日日有新的快乐，新的恩爱。万能的主感谢，奉主耶稣的名求，阿门，请坐。